朋友们，平时我们在家里边偶尔来个客人，不需要再打地铺，把床一充气，直接秒变一张大床。办公室午休也可以作为一个单人床，小朋友们蹦蹦跳跳，你们出去玩，有帐篷的家人肯定很多，但是你帐篷里边肯定会缺少一张充气床。有了充气床，无论是休闲娱乐，帐篷里边偶尔过夜，充气床，哇塞，都是特别的好用。一会儿我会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的视频，是可以在水上玩，无论是溯溪、漂流、钓鱼，它能起到一个真正防水防潮的作用。马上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一个水上漂的视频。说完尺寸细节，马上就上车。喜欢充气床的全屏扣波1，来，朋友们看，水上是不是特别好玩？好玩，小朋友、大朋友都喜欢在一个封闭的地方穿上救生衣，记得确保住安全。那么这个充气床大家可以看啊，首先我们的充气床跟别人的充气床有什么区别？材质我们用的是加厚 PVC， 跟很多水上极限运动用到了皮划艇乃至我们的小冲锋舟都是一样的材质，起到真正防水防潮，脏了用水冲，湿抹布直接抹。而且我们的充气床已经叠到第6代了，朋友们，什么意思呢？自带连体头枕哦，不需要单独再买枕头了，表面做了一层植绒，躺上去透气亲肤。关键是以前买过老款便宜的充气床都知道，没有独立气柱，躺上去软啪啪的，而且睡感非常差。现在升级第6代，带了 N 个独立的气柱，让大家躺上去之后舒适度比较高的同时，左右翻身没有噪音，没有异响，这就是高端高品质的6代充气床。那么今天充气床我们给大家准备的2个尺寸，听好了，朋友们，有双人款，可以至少躺2个人，尺寸加宽到1.37米，长度是1.91米，自带枕头。想要双人的全屏扣波双，单人款办公室午休超好玩，宽度升级加宽到73厘米，长度同样1.91米，自带连体枕头。有想要单人的，喜欢单人的，全屏扣单报名。朋友们听我说，今天我们是来到了充气床的真正源头工厂，来给大家做专场，所以价格特别香，而且拿的是高品质的充气床。马上给大家看一下抽充气的细节，后台抓紧做链接。没问题，正在做链接，宝贝儿，要单要双，告诉大禹一声，马上上车喽。看好了，朋友们，这个泵别人家都是不带，今天我们是连续展会首场的一个专场。泵原来是买119，后来做活动一个泵卖到70、80。今天拍的朋友们后台全部把泵给我送了，没问题。6代泵在家里可以充任何的充气类产品。吃烧烤的时候，我们可以直接给烧烤架吹风，它是一个多功能的泵，而且是内嵌式，可以拔下来随时充电，玩水的时候也可以拔下来。以前的老款是外置泵，现在非常的方便，向左旋转它就是充气，回正向右旋转开始放气。大家数一下需要多长时间能把气放完，基本上单人款1分钟半以内，双人款2分钟半以内就能把气抽完。马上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现在充气床市面上都是卖到多少钱，现场我在我的购物车里边直接让大家看。今天我们新品首发，我说了价格机制直接拉满，来看好了，朋友们啊。首先双人款的床今天新品首发专属机制，哇塞，抽气好快呀，已经把气完全抽好了，朋友们，快不快？快，1分钟多的时间。好，折叠收纳一下，看一下体积有多小。今天双人款带了一个平时卖到100多的泵，做活动卖到80、90的泵，今天双人款送泵，到手价129，单人款再减30，到手价99。1号链接3秒钟，大家拼拼手速，3、2、1，刷新去拍！宝宝们，1号链接已经改价上车了。今天自充气充气床不需要大家手动打气了，直接用我们的泵
这个泵还不让大家花钱，一起打包发回去。它抽气1分钟多，充气1分钟多，收纳体积很方便。我跟大家讲，这个床干什么用？听我说，我们出去玩，您放在帐篷上，放在沙滩上，放在我们草坪上都可以用的。可以。同时，你们还可以在水上玩，水上玩记得把气泵拿出来，注意安全，穿上救生衣。在家，我们小朋友蹦蹦跳跳也是很好玩，超好玩。这张是不是很好玩？天热了，去水上乐园、去河边都可以带着我们自充气充气床，没问题。今天不单头一波给大家是现货现发，是的，而且给大家7天无忧，运费险1年的质保全部安排上，让我的家人没有后顾之忧。是的，带运费险的。我们是真正的源头工厂，如果不是真正源头工程，我们不可能做到这个价格。这个床你们想怎么用都可以怎么用的，包括你平常偶尔午休一下使用的也是很方便的，手速真快啊，直接53块没了。没问题，介绍一下怎么充气，反方向旋转，向左旋转，开始充气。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充气时间到底有多快，无论是抽气还是充气，甚至说躺一个160、70斤的大小伙子都能给它顶起来。喜欢的朋友们，1号链接一定要刷新去拍。今天我们如果不是做专场，我做户外装备做了3年了，充气床也卖过很多品牌，但是像他们品质那么高，价格那么低的充气床还是第一次遇到。所以大家平时喜欢出去玩，包括居家玩水，这一款充气床都是我们出去玩必备的一款充气床。哇，充气板块，你看、我们小哥哥100多少斤？160斤，这么快充气都充完了。而且他是躺个人，他是受压了，受压的情况下，他还能把这个床给充起来。大家说它的压值够不够？单人、双人的收纳体积都是这么大一点，大家不用担心。双人承重600斤，单人承重300斤。双人的话是1.37米，单人73，不占地方的。